大家好，12:05啊，给大家看一个视频。就在一个月前，一位62岁老人在寒冬之中跳江自杀了。而在他跳江之前，刚刚给 ICU 里命悬一线的老伴儿喂完饭，让他失去对生命的渴望的是湖南益阳一家叫做纳诺的养老院。这家养老院以预定养老床位的名义收取了老人大部分积蓄，然而在老伴病重需要钱的同时，养老院爆雷了，老人崩溃了。据目击者所说，老人似乎极度恐惧活下去，在看到有人走向他的时候，匆忙而沉默地投入了江中。就在这位老人跳江的前几天，一位名为李有才的老人同样得到了养老院暴雷，毕生积蓄化为泡影的消息，突发心脏病离世。而这两位老人仅仅是一个缩影，因为只是在湖南益阳这一个城市，暴雷的养老院就多达15家。一位针对名为恒福海养老院维权的志愿者统计过，单单恒福海一家机构，受害者就达到2000人以上。而卷走跳江老人毕生积蓄的纳诺老年公寓，运营时间长达8年，签订合同4000多人，合同款项高达3亿多。而当事件在网络上曝光之后，网友们提供了更多养老院骗局。江西南昌中华情老庆祥、四川绵阳万虹颐养院、武汉知青岁月、上海大爱城、长沙爱之心、顺祥等等等等。其中长沙顺祥属于特大养老诈骗案，涉案金额高达14亿。在这个冰冷的数字之下，是超过10000颗破碎的心。而更令探长心中发寒的是，如果不是老人跳江导致事件在互联网上发酵，那现实中知情者好像寥寥无几。而且随便看几个案例，探长就发现，所谓的养老院暴雷根本就是假的。即便地域不同，养老院的老板不同，受害者也不同，但所有的暴雷养老院走的都是非法集资的路子。所谓的工作人员通过嘘寒问暖的问候、不时发放的米面粮油、养老院洁净崭新的大楼、优美宜人的环境，一步一步地诱惑着老人，把家底一点一点地掏干掏净。在养老诈骗的受害者中，不乏大学教授、高级工程师等等知识阅历丰富又判断力充足的人。这些虚假养老院仿佛是从同一个专门针对老年人的流水线上生产出来的。虽然说随着中国开始老龄化、少子化，养老行业好像随时都会腾飞，但真相却是国内80%的民办养老机构都在亏损。即便是北京，也只能做到90-64，也就是90%的老人在社会服务的帮助下居家养老，6%的老人在社区机构养老，4%的老人住在养老院。而且人们普遍对养老院抱有过于美好的想象，要有棋牌室、保健室，甚至歌舞厅，有营养三餐，甚至养生药膳，有专业医师帮助护理、按摩、调理身体，甚至有旅游度假的集体活动。但你从未想过，要享受这样的晚年，需要多少财产？曾经因为卖房住养老院而引发网络热议的北大教授钱理群，他住的养老院一个月房费2万，而卷走跳江老人存款的纳诺老年公寓对外宣传2000一个月，这就是血淋淋的现实。养老行业其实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好在国家正在加紧监管和扶持养老行业，希望未来不会如此不堪。如果你的家里有老人，一定要转给他们看看。别问我是谁，我也怕呀。现在这个养老院是骗局，这就是集资，就是诈骗，跟你描述的特别好，让你投钱。凡是啊，在中国让你一次性，你还没享受到服务，让你先付款，一次性付多少多少万的啊，不管是健身房还是什么干洗店还是什么，包括养老院啊，一切的都不能付款。在中国没有任何人保护你，真的。中国人就是到处都是坑，到处都是地雷，到处都是陷阱，到处都是套路，真的，中国人就是自生自灭。中国的公权力部门、职能部门几乎是毫无作为，甚至他们就是这些罪恶产生的原因。说的轻一点叫帮凶，叫纵容者；说的难听点，就是因为中国的体制、中国的这个现状、中国的运行机制当中大量的灰色地带，大量的漏洞，让这些人有机可乘，有空子可钻。这老百姓啊，就是韭菜，特别是中老年人，他这不骗你，他那个骗你，这个不上当，那个上当，总有一款适合你。老百姓就是韭菜，尤其中老年人，我们听听这老哥说的真好。这老百姓啊，就是韭菜，特别是中老年人，他这不骗你，他那个骗你，这个不上当，那个上当，总有一款适合你。我们就有个亲属哈，他那个就是，
交那股票咨询费，交了2次吧，差点6万块钱。我就劝他多少次啊，就不听，最后就交。交完以后，迷迷糊糊他就撺掇我，就是这都是有牌照的，一定能赚钱。你说我也明知道那什么钱的，迷迷糊糊的就跟他一块买了，买了当天就亏10%，我转天就跑掉了。那个他现在就已经没底儿了。哎呦，我心想就是。闭着眼买任何股票也不会有这么大的运让你去撞，你说这东西，我过了好长时间才捞回来。有人承诺啊，说这个股票你给我交咨询费，啊，交6万块钱，然后那个我保你投资都赚，怎么可能呢？这哥们儿也被他的亲戚说动了，6万块钱啊，就是不是他买了那股票。当天就赔了10%，不过我是连股票连沾都不沾，是吧？股票赚不赚钱？赚钱，70%的人是赔的，赚的钱就是从赔的人身上赚来的，对吧？要不然他从哪赚？70%的人是赔钱。我说的在中国，20%不赔不赚，只有10%的人赚钱。所以老百姓就是韭菜，还好听呢。其实白菜，那总有一款适合你。他这个圈儿，你躲过这个圈儿，哎，就上这个圈儿。反正，多多少少都会被这忽悠过。中国大陆说的邪乎点，就叫骗子之国，骗子之国啊！从高到低，从里到外都是在骗。一级一级往上骗，一直骗到了国务院啊。不过现在呀，这些老人呀，反正是岁数越大越可怜。你把你的这个养老钱呀、棺材本啊、救命钱一定要看好啊。这个，但是现在很多人可怜，我觉得还有个原因，他没有家庭啊。像我们家的亲属，有的就是快60岁了没家庭，然后有一次生病了。他也没跟别人说，别人也不知道，都病了好几天，然后起不来炕，然后连吃的东西就啃2块干面包，真可怜。但是年轻的时候呢，有能够结婚的机会啊，条件并不差呀，就跟这东西似的，你不断的在折旧啊，你不抓住机会哪行啊，是吧？所以我们每个人还是有个家庭比较好，有了家庭尽量别离婚，是吧？离了婚，反正一个人孑然一身，你真是有个灾儿有个病的都没人管你，是不是？所以有的时候得救活呀，是吧？你能找到另一个自己吗？跟自己什么都那么契合，都100%都跟你想的一模一样，要做不到吧？所以人要学会妥协，是吧？要互相理解，要关爱，是吧？这才能长长久久啊，对不对？现在你看动不动就离婚，是吧？离婚之后，造成了很多的社会问题，有的人就一辈子单身，像我同学什么的，发小有好多这样的，而现在还有大概我认识的人里边，有很高比例的还没孩子啊，没孩子，还有的人喝大酒，你看，就光是这个插过队的啊，这个比较晚的那一波插队的，有的是在北京郊区，都是文革后插队的那波50后的人。这个有一个是我们老乡，他们家的那个兄弟大胖子，后来在我父亲他们单位还当了，也当个当了干部了，当个头头啊，调度吧还是干嘛的？哎，也喝大酒死了。还有我说那大裙子，啊，大裙子也是我爸给调的，我爸他们单位也喝大酒肝癌死了。啊，他老婆叫那个叫什么？叫小毛三儿啊，年轻时候是个女流氓啊，他们。是吧？说是女流氓，其实也就是没结婚，就跟她老公在一块睡呗，就这就不行，警察就给抓走了。我们眼看着，就我们胡同第一家，一进胡同口第一家，那按现在来说，这不就追求爱情吗？你现在谈恋爱，跟男朋友、女朋友一块睡，谁管你啊？你睡10个人也没人管。那会儿不行，给抓走了，戴着手铐子，我们眼看着。当然，我们那个年代是吧？这个中国共产党让我们每个人都禁欲主义，是吧？当然，高层干部他可以花天酒地、三妻四妾啊。普通老百姓禁欲主义，那会儿你要是
敢跟异性有接触就抓走，都不知道什么罪名，带着手铐子带走了。不过那小毛三儿有点差劲啊，岁数大了以后，就是为了一点蝇头小利，就能出卖自己的曾经啊，就是说帮过你很大忙的人，他能出卖你，可能就是给点吃喝什么的，就那种。所以这底层人也挺坏的，有的。还有我们那个楼上我大姐的同学黑子，原来卖西瓜的黑子，也死了，喝大酒啊，那缺斤短两，是吧？连我大姐老同学这回娘家来了，在他那买个西瓜，啊，够秤吗？够啊，够分量不够？够，回家一腰少好几斤，逮谁黑谁，是吧？我做买卖卖粮食，我们的秤足斤足两，是吧？我们绝对童叟无欺。这黑子也走了，他老婆是239厂的和平里给海军生产导弹的，有一闺女啊。还有谁来着？小弟子在我们门口卖菜卖水果的也死了啊。有一老婆后来离了，这又找了一个年轻的张家口的，这俩老婆都成寡妇了。地家里房子也小，就一个两居室吧，他老婆跟他离了婚了，也没地儿去，没房子，他老婆住一间，他跟他这个年轻的媳妇住一间。现在他都喝大酒死了，那年的大年初几啊就死了，是吧？还有我们的街坊唐耳朵啊，小三儿他哥唐耳朵也喝大酒死了啊。唐耳朵他哥吧可能也死了。就现在你看这个周围这个普通老百姓家里边岁数不大，50来岁就死的，50-60岁死了好多。反正啊，人吧还是现在物质条件其实还可以，能够多活一些年，长寿，然后家庭圆满啊，尽量别离婚啊，有老婆有孩子啊，再有个孙子孙女，是吧？这个三代同堂，四世同堂，其乐融融就挺好的。其实老百姓也不用要求太多，是吧？如果能够摆脱中国大陆的雾霾呀、地沟油啊，那个老百姓没有权利啊，是吧？这个可以到国外来生活。其实国外，当然你跟你自己的标准，你到国外来就是享福。那有的人你没这条件，也分人，是吧？但是世界上这么多国家呢，是吧？而且这个养老，你看这养老院爆雷啊，我知道的有的人就给养老院投了150万，说买20年的养老服务，包括住和吃。那不知道将来这150万，也许哪天这个也养老院也爆雷了啊，打水漂了，这都有可能。如果你有老婆有老公，是吧？你能活个70-80岁，你不就不存在这问题了吗？是吧？当然了，在中国是政府没起到作用，还说北京是什么9064，90%的人在政府的帮助下在自己家养老。我知道的一些老人在北京的政府没提供任何的帮助，谁帮助他呢？或者说谁管老人呢？都是家里的孩子，是吧？如果家里的孩子都过得不好，或者都犯混蛋，都不孝顺，那老人是很惨的，是吧？中国就这现状，还说政府帮助，政府帮助什么了？我们是不知道，没听说，是吧？也没见到过。中国这个养老院有的是我的客户，北京市第一社会福利养老院，北京市第一社会福利院吧，就是养老院，就在齐家豁子那儿。总共北京市也没几个呀，真正的公办的，那公办的是啊，公办的和私办的和私营的，这有什么差别吗？是吧？你那个如果说是公家办的就好吗？还是说就便宜？谁也不知道，是吧？其实人呢，对于自己的衰老，实际上是对于死亡的恐惧。有的老人是挺可怜的。我们家对门是四个闺女，然后生一儿子。四个闺女当中有俩是哑巴，有俩是聋哑人。他们家那个老头在床上瘫了十多年，然后那个最后死了。死的时候，后来他们家那女婿，就有一个女婿吧，混得还不错。那个女婿是在城管上班的，还算不错。后来私下跟我说，那女婿跟我还不错，说这个，说我们这老丈人终于死了，说他要不死，我们也都快垮了。
是吧？你想他，而且那老人后来还说不出话来，好像连那个语言功能也没有了，还瘫痪10多年。就我们家对门啊，就一个两居室，老头活着时候，老头老太太，还有那个小伙子，小伙子后来娶媳妇生了个姑娘，然后还有他的一个最小的姐姐也是聋哑人，还有那个聋哑人的两口子，还有一儿子。在一个两居室里边住8个人，3代，就这么可怜，对吧？说实话，我真的很幸运，我脱离了那环境了。我就是为什么能脱离？我觉得第一，我们家人善良；第二，我勤劳；第三，我脑袋瓜子还行，真的。因为那会儿我们家都穷的时候，我们家就给那邻居啊，有2个半身不遂的。一家姓李，一家姓夏的，那他们的那个女主人得出去上班养活5、6个、6、7个孩子，那都交给我们家给照顾。他们的老头都在瘫痪着，都交给我们家照顾。管我妈叫大嫂子，大嫂子你给照顾照顾。我妈说行，有时候走了没人，咕噔从那床上摔下来了，有的拉了还得叫我妈给伺候，也没给过一分钱啊。是吧？我说句那个不太厚道的话，就他们的下一代，其实挺那个薄情寡义的，倒不是说非要怎么样回报你，但是他们就似乎连个表示都没有，就是说哪怕语言上的就那种表示，就没那回事儿一样。还有我们那个姓刘的，我们胡同口第一家。那老太太摔倒了，在街上。那会儿我们都到南城，到永定门外沙子口去周转。她那妈摔倒了，还是我妈发现给送医院，然后我妈给送了2、3个月的药，送了2、3个月的饭。他们家有儿子，有姑娘，有6、7个孩子，就我妈管了2、3个月，就是完全义务的。这人跟人真的不一样，真的不一样啊。然后就我奶奶时候，我奶奶活着时候，我们家就帮他们，还有姓石的，石头的石，是吧？把吃的东西给他们，啊，帮他们家的忙啊，用的东西、烧的东西、煤球、劈柴，都给他们呀。我们都是付出的一方，啊，到我这一辈儿啊，我奶奶那会儿还给他们看孩子，是吧？都是义务的，跟我一块儿看着我也看着他们，他们去上班去了。他们的家长，我奶奶给看着，是吧？到我这儿我也帮他们呀，我还帮他们，当然没帮太多忙，有时候给点钱什么的。但是我发现过了3代人了，是吧？过了3代人，现在都有第4代人了，他们那些不行的人家还是不行，家里边穷啊，穷人啊有一种味道，就是他不讲卫生。穷人家有一种发霉的味道，就是脏、邋遢、不讲卫生。真的住平房的时候，有的人就穷，就家里又脏又破，然后吃的各方面就比较的粗糙啊。他不会精打细算。你像我们家那会儿，也是一个月，我爸挣56块钱，7口人啊。我妈后来不上班了，我妈本来有工作，孩子多。啊，我妈又能干，我奶奶离不开我妈，是吧？就非让我妈把工作辞了。哎，我妈，我爸，我们5个孩子，啊，还有每个月给我奶奶钱，56块钱，8个人花，我们就能富裕。有的人工资比我爸还高一点呢，哎，他也是7、8口人，他就过不下来日子，他就不一样，真的。而且我妈是裁缝，我妈会做衣服，我妈做的衣服。在80年代、90年代那会儿做的衣服就特别时髦，就同样的裁剪出来，那个样式就比别的普通的裁缝就那个先进，然后新颖，就用句简单的北京话叫潮，比较赶潮流。哎，给我做的夹克花的、红的，那裤子我记得有黑上衣、白裤子，做的特别棒。所以这个。谁知道呢？说不上。反正我们家人就是，一个是善良，还有好胜心，还有勤劳。
啊，我也就继承这一点了，真的。就像现在我做这油管，我看，可能是中文的油管啊，这个 YouTuber，甚至包括全世界，像我这么勤劳的也没有，也没有，真的。我一天最多时候做32个节目，是吧？我的节目最长做2个多小时一个节目，当然效果不一定啊。我说的是我努力，不一定做得好，是吧？因为，是吧？能人背后有能人，他人跟人他不一样，是吧？我做32个、30个、28个、27个，啊，当然有人说，是吧？你这个啊，我是薄利多销，我是搂草打兔子，我玩的是概率，薄利多销，是吧？就跟我原来做粮油批发，我1000多个客户，我1000多个客户，是吧？有人要我点饮料，有人要我点粮食啊，有人要我点蔬菜。有人要我点那个带鱼、黄花鱼、大虾，有人要我点五粮液、茅台，有人要我点京酒，要我点白沙叶，要我点泸州老窖，是吧？我今儿这儿挣点儿，那儿挣点儿，但是我不闲着，我跟那小蜜蜂似的，是吧？但你说我缺钱吗？我也不缺钱，但是我就愿意干点事儿，是吧？那我现在我退休了，我16年就退休了，对吧？正好这油管，我觉得真的挺好的。是吧？让我能跟大家交流，我有好多的话题可以跟大家交流，有很多人给我留言，我也很有共鸣，我也从大家身上学习到东西了。哎，有的人留言也特别逗乐，我也嘎嘎笑，哎，我也带来很多快乐，哎，笑得我肚子疼，啊，有的人也让我感动，是吧？我也希望呢，我呢，知识面还行，虽然不精，因为没上过大学呀，没受过高等教育啊，但是我爱看书啊。是吧？而且我精力还行啊，我打工打了十几个单位，是吧？我批发粮油差不多30年，这挺好玩的，是吧？我们就抓住每一天快乐啊，快乐的活着，充实的活着，是吧？遛遛狗，哎，这个白活白活，是吧？这不挺好玩的吗？还有一点啊，还回到主轴上，现在老人被骗，被骗呢？你为什么被骗呢？有的是老伴儿死了。是吧？说实话，你对你老伴儿好一点儿，对吧？对老伴儿好一点儿，老伴儿多活几年，你也多活几年，你就尽量不去养老院。当然，现在中国政府也没尽到责任，也没尽到责任和义务，也是处于失职的状态，是吧？如果你在中国大陆，这是没办法的。啊，原来我住在巴塞罗那的地方，我们周围就有2个养老院，我看那儿的老人其实也挺落寞的。是吧？但是我相信什么虐待呀、啊，什么诈骗，你的钱跑了应该不至于，是吧？有2个养老院，有时候我们也去遛遛弯，跟他们简单聊几句，啊，问你是哪国人，也聊一会儿也挺好的，好吧，朋友们啊，这个聊来聊去都不知道聊哪儿去了，翻山越岭哈，哎，过河拆桥啊，不能过河拆桥，是吧？翻山越岭之后。我们要感恩生活，真的，哪怕是骗过你的人都要感恩，真的。我现在我这个人还行，就当年骗过我的人，欠着我钱不还的人，是吧？或者说对我进行其他伤害的人，基本上我对他们是同情的，真的。因为有的人作恶呀，是他心里边的恶，他抑制不住，他不占你点便宜他难受，哎。但是我们尽量少被骗，我们。把自己保护好，好吧，谢谢。